Region 里最近呢出来一个新的功能，这个功能就是Very Region， 这就是局部可以像 Photoshop 里面的 Beta 版里面的局部可以进行变换或者自动生成创程式的生成。那我们今天大家演示一下啊，这个 Region 里这个是怎么样的一个生成的。OK， 我们现在演示一下啊。当我们在 Midjourney 生成一张图以后，放到这张图，它下面就会有，就是单张图放大以后，它就会出现一个很强壮的一个，就是很强的一个变化，还有轻微变化，还有一个局部变化。这个是刚刚才发布出来的一个功能。那我们点这个以后呢，我们再看一下。那出现这张图以后，我们这边有两个选项，这两个选项就是一个是框选了。就是像我要选这部分它就框选了，还有一个要取消的话就是整这个回去我就回去了，还有一个是手动的一个框选择这样子一个地方，我们现在这样子一个选择不用很精细，大概一个选择这样子，对，然后我们给它进行小孩的变换，就是聚焦，聚焦后呢，它会在下面再生成一张新的图，我们看一下生成什么样的效果。好，出来了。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出现四张不同的小孩的一个头，但是背景呢，你看背景它是没有变化的啊，一模一样的，这是小孩的头了，换了四张不一样的。这个就是我们进行局部给它变换的一个效果，对，非常漂亮。当然你这边我们这个小孩呢也可以进行一个大的变化，我们可以剪这个进去，然后才会将这个风格会变换很多，就是很大的变化。好，已经完成了。对，这个四张图了就完全就背景呢还有人物都变得有变化了。其实我这样三张图了都是一个迪士尼 PIX 的一个风格，所以它生成效果就是这样的效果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轻微的变化，看看它很活跃。对，看到一个衣服的形状啊，它大概差不多的一个形状是这样的，变化真的会小很多，它不像第一张，然后衣服完全就变了，对，还有背景也变了很多，这个背景呢大部分都还是这样的一个街景，有很多斯文的，这四张背景的街景变化都不是特别大，但这张完全就变得很大了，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有很多大的色块，并没有，对，而是这个呢就是人物变了，背景没有变。这就是我们今天看到了，就是这个新的这个新发布的一个 region 的就局部的一个变化的一个按钮，之前只有发现这两个，然后这个放大2倍、放大 1.5 倍，还有自定义放大，这些我就不用说了。另外这个把它变成一个正方形了另外这个就是放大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从左边放大、右边放大、上面放大、下边放大就是这几个功能。大家可以操控一下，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做一个正方形的就很简单了，点一下它就会下面生成一张，对，就已经出来了。对，这也就是它会把我们这张16:9的图啊变成一个四方的，就是1:1的大小，然后它放大了就是把上面都自动延展出去啊，并自动补充。这个图也是这样的话，就是觉得看起来就是图层真的还是正能的给你加进去，而不是说随便给你变形变成这样子，所以这个看起来还是不错，它是一个正方形的随便放大一张看一下，这一张，对，就是这样一张图，看起来不错，而且焦点都是在这个位置，其他地方前面近景的也是一个虚化的，上面也是一个虚化的，就是跟我们的原图就是看起来没有违和感，就是比较真实的一个效果。OK， 这个就是我们现在发现的一个新的功能，就是这个局部可以像PS 里面的 Beta 版里面的局部进行一个修改。
进行一个伸头的一个效果。 OK， 那我们今天给大家分享的就在这里，我们以后会再分享一些其他的知识，记得关注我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次视频再见，拜拜。